很有创意哈，很有创意在做这个艺术品。哦，那个是青蛙的叫声啊，蛙声闹而知雨，青蛙叫声哦就知道会下雨，蛙声闹而知雨，青蛙叫声，听到青蛙叫声就知道会下雨。还有光控开关，还有电子琴。还有电子琴。哎呀，智慧高啊！竟然有电子琴。
嗯。